半个月前，这个老板说他有个护坡要砌，给我们画饼的老板，没想到今天人家的护坡真的动工了，真的要砌护坡，要有活干。那我们就赶快拖挖机过来。今天这个150挖机来得急了点，连炮锤都还没有换下来。炮锤没有换呢，也并不是因为没有时间，而是这个老板说他以前砌的护坡塌了，所以以前砌的护坡里面有很多石头，需要用炮锤给它打烂，所以这个炮锤就没有换，直接给它拉过来了。这个塌方的护坡里面有一些大的石头，挖机挖出来，用炮锤给它打成小块。有一些呢不是石头，而是用砖砌的墙，这些墙也用炮锤给它打成小块。砌护坡的时候可以给它填在里面。现在这年头的石头那是相当的贵，帮这些砖头、石头还有混凝土块全部打烂，填在这个护坡里面，起码可以省去30%的成本，而且使用这些废料，对它这个护坡的质量是丝毫没有影响的。这里面的石头、水泥块挑得差不多了，现在要开始准备挖地基了。帮这个炮锤换成挖豆，安装了一个快速连接器，果然就是方便很多。因为它这个护坡是以前砌好了的，因为又塌方了的护坡，我老爸在帮他清理这个塌方护坡的时候，跟老板开玩笑的说道，他以前砌这个护坡肯定是没有挑日子的，要不然不会这么倒霉。这个护坡总共60米长，无一幸免，全部塌方，就连最矮的地方只有1米高，也同样塌下去的。这种情况，开玩笑的说是老板没挑好日子，实际上是这个砌护坡师傅的责任。这个质量我真的不知道是怎么砌的了。我们在给别人砌护坡的时候，有很多护坡都是一滴水泥土，一滴水泥没有加的，护坡砌好之后，照样可以过几十吨的车，一点毛病都没有。今天这个护坡，人工和挖机是全部包给我们的，所以我们过来2台挖机，大挖机就在下面挖这个地基，小挖机是负责放石头砌护坡，一直帮他全部干完。这2台挖机过来干活，是一个性价比最高的搭配。因为上面的护坡工程太大了，小挖机挖的话需要很长的时间，所以用大挖机来相对方便一点。但是对于砌护坡、放石头这种小活，用大挖机的话又显得成本高了一点，所以就过来2台挖机。现在这个大挖机为了方便操作干活，又为了不把这个水泥路给压烂，帮里面护坡塌下来的土全部挖走，填在外面路上，然后挖机再从上面压过来压过去。而且这个塌方位置的土好像太多了点，叫辆车过来给它拉走，10车8车，挖机再把上面的石头往前面推一推，再把下面塌方了的石头，能挖的尽量一次性给它全部挖上来，把这些石头放在上面不挡路，以后放下去的时候也方便挖。今天任务很繁重啊，不仅要挖地基帮这些土给装车，最重要一条还要帮里面的石头给选出来。装车挖地基这些粗活都还好，主要是选这些石头是个细致，磨时间的活太慢了。刚刚这个大挖机的斗齿松了，所以来2个人帮这个斗齿给锤紧。现在小挖机帮大挖机放在石头，挖子全部扔在里面去。外面这里要留出一条挖机开过来，开过去的路，1台挖机来挑选这个石头就可以了，2台挖机一块挑这个石头，还是太浪费时间了。现在小挖机去搞2包水泥，帮这个砂浆给它混合好。
一台小挖机先把砂浆搅拌好了，待会把地基挖好，下面铺一层石头，就直接可以倒砂浆了。这几包水泥就用挖机来倒一下。这个袋子待会叫他们用人工捡一下。挖机帮这个地基挖了2-3米的位置，然后挖到下面的硬底，然后下来用尺量一下，跟老板说一下他这个地基有多深。他这个地基的深度一定要在事先跟老板讲清楚。很多老板都认为他的地基不需要挖那么深，不需要挖的硬底，只要挖个40-50公分就完全足够了。其实这个想法是很错误的，他这个护坡哪怕气窄一点延续都可以。但是这个地基无论如何都要挖到硬底，它没有固定的高度，挖到硬底上为准。我们干了这么多年挖机，真的是见过太多。因为这个地基没有挖到硬底上，而砌护坡导致护坡塌方的事故太多了，都是为了贪图便宜，觉得挖太深了浪费钱。如果在松土上面就砌护坡的话，护坡只要砌到一定的高度，它的重量就会把这个松土给压沉，压下去，然后这个护坡就会塌方。正所谓万丈高楼平地起，地基是最为重要。除此之外，请这个东家下来还有另一层意思，就是帮这个地支的方量给它算出来。因为这个我只要砌好之后就无法算方了，因为高度就算不出来了。所以我们需要在这个地支刚刚挖好的时候，就要和老板帮这个地支的方量给它量出来。为什么不等把地基全部挖好再搞呢？因为我们今天请了好几个人，等不起大挖机在下面挖一段地基，我们就需要在上面放一些石头下来，帮这个地基给它砌的。果不其然，在量方的时候，这个老板说不用挖这么深，挖浅一点就可以了。于是我老爸就和他讲清楚，挖浅一点，我们必须要签个合同，以后出什么任何事故问题，我们概不负责。本来他这个护坡就砌得比较窄，像这样的护坡，我们一般都是下面1.5米，上面1米左右，但是它这个下面地基只有1.2米，上面只有60公分的厚度，所以对于它这种情况，地基如果不挖到底的话，那结果是可以预知的。好了，跟老板谈好了，还是要挖到硬底上面去。我们做出了一个让步，就是在他预料之外的部分，我们不收他的工钱，因为反正是地基，我们也花不了多少工时，就不算他工钱了，就他自己多出一点材料而已，给他做一个好的质量。我们给这个老板砌护坡，也真的是想给他搞一个好的质量给他，毕竟他不要质量，我还要脸面啊。今天把他的护坡给切塌了，以后谁还叫我们砌护坡了呀？我们这生意还做不做了？所以做出一点让步，也要给他老板搞一个好的质量。今天我们看了这个老板的态度，我也知道他以前那个护坡是怎么塌的了，他这做事太随便了。本来就已经塌过一次护坡了，这次居然还这么随便。深度也讲好了，方量也量完了，现在要开始干活了。我还请了好几个工人啊，每天要4位数的工资啊。大挖机在下面挖地基，挖好的地基用小挖机放石头下去，在这个地基最下面铺上厚厚的一层石头，把这个地基只要挖到底了，下面铺这样的水泥块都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也是就地取材，用他家里的水泥块，给老板省一点材料钱。在地基下面这一层放了一层石头之后，现在搅拌一点砂浆倒在上面。对于这个老板的消费观，我也确实是搞不懂。地基他不愿意挖到底，但是他愿意用这么好的沙子来砌护坡。一般我们砌护坡都是用一些混合沙，比较便宜的。他用这么好的沙子来起屋包，他又愿意，但是挖到底他又不愿意。再用人工帮石头上面的砂浆全部给它挖平，然后这个地支要比马路低上20公分，厚度因为这个老板要留一个20公分深的一个水沟，自己方便的同时也不要忘记别人方便。
所以这个地基上面还要留一个水沟。我这个大挖机开上几个小时，它这个豆豉就要给它来几锤，要不然就不行了。这些个多余的土，叫来了货车给它装车拉走。这台大挖机干活其实是不挣钱的，我还甚至亏了点拖车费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请听我细细道来。上次这个老板打电话过来，问我们挖机清理他下面这一堆土需要多少，我们就给他报了一个极低的价格，1000。1000，我们在他这里清理他这个土。整整花了12个小时。如果光挖地基、光装车的话，完全用不了这么多小时。主要是干什么呢？主要是帮他选石头，选了好几车的石头出来，把时间全部耽误的。是什么？所以1000的价格干了12个小时，我们是铁定要亏钱的。但是为什么我们还要干呢？这就是我们的一种经营方式吧，明亏暗赚。因为他这个护坡包给我们气是吧？因为我们报价低，所以他老板觉得我们这个人还是可以交往的，然后就把护坡包给我们气。于是乎，我们从护坡上还是可以稍微挣一点利润回来的，明亏暗赚。还有就是我们气护坡的价格也是相当的便宜，这也是这个老板选择我们的原因。打个比方说，别人砌护坡可能挣的是护坡的利润。我们砌护坡就不需要挣护坡的利润了，仅仅是挣挖机的利润，帮挖机找个活干，挖机有事做，我们就能挣钱了。所以我们所报的价格也是极低的。这个老板在选择我们之前，也肯定是货比三家了的。这个老板也非等闲之辈，是在云南那边发财的人。上面的地基打好之后，我开小挖机，把上面的石头一块一块的给它放下来，我全部把平着一面放在外面。他们明天砌护坡的时候，只要往上一抬，抬起来这个石头就算立好了，不需要再做任何的调整，所以可以为他们人工也轻松一点，为我也节省一点时间。他每天可以多帮我砌几块石头，我也能多几分利润。刚刚跟老板说了一下，叫老板再叫一台货车过来，这速度真快呀！一台货车拉实在是太慢了，我这么大台挖机在这里等着，也不是个办法，我也划不来。